每三年举办一次的国际魔术大赛，号称是魔术界的奥运。来自台湾的年轻魔术师蔡世宏，他就勇闯英国，夺下了近距离魔术第三名。有感觉到吗？用扑克牌使出读心术，还隔空将观众心中所想的牌换了个面放回牌堆。他就是这次在 FISN 世界魔术大赛勇夺第三名的魔术师蔡世宏。台湾就这么一个而已、靠着无师自通苦练九年，26岁的蔡世宏在魔术圈曾经拿过台湾、韩国、泰国和亚洲区的冠军，才有资格和全球50多个国家的高手一起角逐这次魔术界的奥运 FISN 大赛。最难的部分其实是文化差异，因为亚洲跟欧洲的文化差异，那我们觉得很神奇的东西他们不一定，我们觉得好笑他们觉得不一定好笑。每三年才办一次的英国 FISN 世界魔术大赛中，蔡世宏的扑克魔术毫无破绽，强调互动的趣味性，获得第三名，连台下的刘谦都对他赞不绝口。刘谦他有在现场，可是他没有去比赛，对，然后他我拿到奖之后，他跟我说第一句话就是他很遗憾没有办法参加这个比赛，然后他觉得很开心，就是台湾人终于有人可以上台领奖。成为台湾第一位 FISN 魔术师，17号下午光荣返国。来接机的叔叔还说要送他一部新车当做奖品，虽然新车不能像变魔术般飞天遁地，但开在路上绝对是货真价实。民视新闻赖国斌桃园报道。